假使有人把一个有洞的轭，一个木头挖一个孔，丢进大海里面，从因为大海是很大很大的，而东风把它吹向西面，东风吹过来，这个那西风又把它吹向东面，北风又把它往南吹，那南风又把它往北吹。假使这样，有一只瞎眼的乌龟、海龟，这样每一百年从那个海底这样升上来一次，你看这只眼睛都瞎了乌海龟怎么样有办法去刚好这个头去穿过这个木板的头？一千万年 要碰到一次都很难，因为大海很大，这块木板这样刚好一个孔，这只海龟已经是眼睛是瞎着，刚好去穿着，这是这个比喻是很有名的比喻。或者说朱比丘，你们认为如何？这只瞎眼的海龟是不是能够把它的头刚好去穿到这个木板这个孔呢？比丘们就回答说，尊者，要经过很长很长的时间，可能但是很难。佛陀说，朱比丘，我说那只瞎眼的海龟把它的头穿过那个洞的木板所花的时间，比愚痴的人堕入到恶道之后再投生到人间的时间还要短。就表示说，这只海龟刚好要碰到，你看已经多久的事情，那在恶道，从恶道要投生为人，那时间要更长更长更长的时间。这是佛陀用的比喻。为什么呢？因为在恶道里面是无法可修的，无善可造的，无福可造的。因为在恶道里面是互相残杀、弱肉强食的世界。即使在经过很久的时间以后，那个愚痴的人，可能有办法回到人间，但是由于他所造的恶业的结果，当他投生为人的时候，就会投生到那穷人的家庭，投生为奴隶，投生为猎人，造主器的人，车夫啦，那个在捡大便啦等等，这些比较卑下卑贱的人，就是他的福报很差，那生活困苦。那有些人可能是缺手缺脚啦，那个哑巴啦，耳聋啦等等，或是瘫痪，或是得不到食物，得不到饮料，得不到衣服，得不到车胜等等。为什么？因为他造了身与意的恶业，造了这些恶业，他在身坏死后就会堕入恶道苦界地狱。朱比丘，假如有一个喜欢赌博的人，在第一次下注就赌光了所有他的儿子妻子所有的家产，变成别人的奴隶，这样的不幸，他只是赌一次全部都输光，这还算是很小的，还微不足道的。而比这更不幸的是，当愚痴的人造了身与意的恶业，在身坏死后堕入恶道苦趣，甚至堕入地狱，这是愚痴的人最愚蠢的境界。